有没有？这里棉纱都跑出来了，这个白白就是棉纱，再过去就不掉了。有没有看到？这是新的，这是旧的。很多人都问，轮胎到底怎么看磨平了没有？这里有一张小卡，它会有个刻度在。它的线如果没有了，我们就会建议做更换。健检还是很重要，不是每个人都懂车，但是我们希望透过一些健检，让客人更知道，他现在的车况到哪边，什么时候要赶快处理，什么时候可以再撑一下。那这个东西有换跟没有换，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？记得健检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